最让我们红旗车主们苦恼的问题，应该就是导航时手机不知道放在哪里合适。放在中控阵里，不仅低头看手机会很危险，急刹及加速时还很容易滑落。今天为红旗车友推荐这款电动手机支架，它适配所有红旗车型，并且每个车型都有专用的底座。对准中控安装位置，往上面一推一卡即可，不影响出风口正常使用和调节，无需插线也能自动开合，科技感十足。插上电源即可实现无线快充，让手机时刻电量满满，360度任意调节，横竖屏幕可以自由切换，简直实用又方便。它带有红旗的专用 logo， 镜面的设计多个银边框与内饰纹美融合，美观又大气。电动开合更加稳固，能应对各种颠簸路段。如果你也在为开车手机无处安放而烦恼，同款支架就在左下角。